订的场地还有宣传费都出去了，是只能亏掉了。然后公司要运作啊，我就把定金都花掉。像之前我们演唱会都会先收定金嘛，然后定好了，疫情到了，好那个时候都在隔离，那都不能实现怎么办？我也没办法，然后就订的场地还有宣传费都出去了，是只能亏掉了。然后公司要运作啊，我就把定金都花掉。然后呢，就去争取工作机会，所以我才隔离了13次。因为有邀请，我就想说，我如果过去那边有没有顺便有什么工作可以一起把它做完的，然后我就隔离，然后就让这边的团队也动起来，然后回来之后这边的团队也可以运作，然后在香港，就是有些事我想说，我不要让他们动，我说每个区域的工作人员都准备好，我去隔离就好。现在大概还有几场没有还完？有超过100场吗？哦，没有，我还有十几场还没唱完，我已经唱了20几场了。对，然后有像明年度的还没新的还没排，就光旧的就还没还完的。反正身体还可以吗？还可以。你们做健康检查啊？有，我有注意最近你们看我代言的都是保健产品，是中年歌手的一个啊宿命吗？不是，有些时候我喜欢小型演唱会是可以这么近，像聊天一样，因为大型演唱会现在。像内地的安全规格是不几米吧，会有点远，所以我们表演是放大的，然后那个像 Legacy 就这么近嘛，哎呀，我唱的时候看你有没有在打瞌睡了，所以那个表演形式不太一样，它比较亲切，比较轻松，然后比较细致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吴宗宪，是哪个？我是徐乃麟，我是台湾熊秀包厢邓丽宏，我是蔡康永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 S， 我们是号角响起，祝福三立新闻网10周年生日快乐！李佳贝祝贺三立新闻网10周年生日快乐！祝三立新闻网10周年生日快乐！在这边要祝三立新闻网10周年生日快乐！祝福三立新闻网10周年生日快乐！祝福三立新闻网10岁生日快乐！祝三立新闻网10周年生日快乐！祝三立新闻网10周年。Happy birthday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祝你生日快乐。祝三立新闻网10周年了，哇，好快哦，生日快乐。锁定我们娱乐新闻 APP， 更多的宪歌就在这里。